哔哔了不。挂着鸭呢！哎呀，兄弟抱一下，说你心里话，说尽这些年你的委屈和沧桑变化。兄弟抱一下，有泪你就流吧。哔哔了不，我还没把我哔哔了不。What the dog doing? Huh? Baba Bowie.哔哔了不。我还没把我。
剧情灵感来自于七猫小说《我家花瓶通古今》，年度必看通古今小说，上七猫免费看后续精彩剧情，赶紧去一探究竟吧。Baba Bowie. BB 了不？ Baba Bowie. Baba Bowie.真真假假，谎言满是虚无，忙忙碌碌找不到归宿。这生活起起伏伏，总有悲喜交错，谁又能将它看清楚？